继续来看到桃园市的地王啊，是位在中正路以及复兴路口，而这里每坪的公告地价是148万元起，而现在呢，在年底是不是有办法来蝉联啊？渴望在年底就能够揭晓了。而桃园市地政局从10号开始将会展开地价的调整及公告的说明会，今年因应疫情的关系，首度转由脸书的粉丝团来线上转播。桃园市的地王位在桃园区中正路和复兴路口的这一块商业区土地，每坪公告现值148万元。从周边商圈的房租行情来看，每坪的房租应该在10000元左右。这家知名的素食店在这里营业已经30年以上，是桃园人的成长记忆之一。地主开得起这么高的租金，也要房客付得起房租。对商人来讲，或许值得吧。地点啊，看地点。他一定是做得起来才会再继续做啊，所以他一定有他的价值在嘛，对啊，他一定认为划得来，他才会继续在这边做。桃园市政府为年底的公告限值调整和2年1次的地价调整，将从10号起在各地地政事务所展开说明会。这一次除了实体说明会之外，也会在网络直播。考量这个新冠疫情嘛，那也可能就是说，有些民众他不方便到场，那所以我们有这一次在各地政事务所的脸书，会提供一个线上直播的一个服务了。那如果说市民朋友有兴趣，也可以在地政事务所的网站的脸书上来做一个观看。这两年受到疫情的冲击，公告限值和公告地价会不会受到影响，也是这次说明会听取民众意见的重点。在这个调整之前，那要广泛的收集民众的一个意见，所以我们会来做一个说明会，那在各地政事务所来做一个说明会，那希望各界，然后呢民众来提供一些宝贵的意见。地政局说明，商业区土地的公告限值和公告地价，相对于新兴开发区来说相对稳定。一般来说，农业区转住宅区或者是商业区的整体开发区，公告限值和地价的调整会反映出实际的情况。桃园这块地王，在交通条件和人潮聚集的即刻效应下，短期内桃园地区其他地段还是很难有机会挑战它地王的宝座。